刷点木辣油，就大功告成。留下我们家剩的这个土鸡蛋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哎，里面像有那个麻酱，哎呦，蛋黄下麻酱。这个蒜好新鲜，去地里面摘的。芹菜炒的腊肉，就是豆腐，这里面是裙带菜，昨天泡了。今天天气终于转阴了，明天后天就要下雨。10几天没有下过雨了。看这个有没有？真的，这个黄有点像麻酱，流下来了，还蛮好吃的。口感有点像那个咸鸭蛋的那种感觉。我们万州这边就城里面很多那种早上
又是熬一锅粥，熬一锅这个豌豆，还有这个红薯粉，煮的很趴火，然后就当早餐喝吃。一般就在那种路边就有卖这种的。好多做苍蝇呢。这个都要用压力锅或者高压锅压一下，压的趴一些。早上我老婆去店里晒的这个，这是紫色的生菜，应该是生菜的一类，口感还蛮清脆的。油有点多啊。嘿，这个热饭起来就有味了啊。
这是七彩小泡椒，它这个七彩小泡椒，每一批的辣椒不一定是都是大的，大的小的都有，口感都一样。比较脆。搞个肥肉，大老婆，肥的。